替咱民众来打拼，嘛继续为咱中西区过来努力。请大家以上热情的掌声来欢迎咱前内政部长李义阳李部长。义阳要为我们带来的是两首哦，那他非常擅长的乐器演奏，小喇叭的《心所爱的人》。啊，多谢两位主持人，咱罗教授啊，甲林义会教授。啊，在这我上个敬爱，咱泰山的乡亲士大，大家阿门，大家好。你知伊礼拜吼，国民党讲要办大游行啦，啊，大游行的诉求是讲嘉年华会。咱唔知影这个时阵拄只，咱各位演讲者甲主持人甲大家报告遐尼济，这时阵唔知有啥物心情啊，来欢喜也是来庆祝啥物？各位失业率遐悬，因即阵平均是5%外，咱即阵的时阵是4%以下，因差不多加20万的失业的即个人口，即内底大学生啊上可怜，毕业迄年啊有40%失业，啊咱迄阵咱的起薪头25,600，因即摆23,400，薪水倒退率但是不低啊，比以前起真济，糖50公斤一袋啊。年初1,000，即马1,700，明年初都经过一年啊，要起到2,200，起一倍以上啊嘞！生活遮尔啊艰苦，失业率遮悬，但是国民党还阁要庆祝，还阁要欢喜，即款个政府啊，就是毋知影民众艰苦，无顾咱个死活，无照顾咱个福利个政府，咱是毋是即摆5都选举啊？咱民进党爱甲伊取代，大家要用选票来支持民进党，叫国民党落台，好无？好，他一首心所爱的人吼，咱心所爱迄个新北市的市长就是蔡英文啦吼，多谢。因为天气较冷，拢无。